想说一下，这件事到底怎么回事？我鬼呀、啊！他是怎么回来？有些，哎，两个人是太贱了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是好兄弟吗？出帅会不会发生危险呢、啊？哼、那个什么东西啊，吓死人了！我觉得应该是制作单位在搞鬼，很奇怪的。我拍个照吧。在奇怪的声响下，邱帅竟然可以镇定地拍下照片，算是勇气可嘉了。而他拍立得里面的影像到底又是什么东西呢？你刚刚进去里面有什么感应没有？感应哦，也还好哎。啊，心情怎么样？心情哦，我的心情，我一直都在骂制作单位啊，我说我一定要整回来，太狠了。然后感觉好像又被他们吓，就是他们有故意吓我感觉。会不会害怕？其实有被吓到，真的吓到，吓到，想穿心脏瓶子。我现在感应他还好了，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卡音卡煞的现象，都是后面没有什么跟什么人都没有。对啊，你果然老师，应该说我们做的那个防护是有用的。我们现在轮到第二位鬼屋探险的第二位 Harry， 对，那你现在要去的那个地点你知道吗？就是有点毛，因为爆炸的地方。对，老师刚说过说我要去的地方是当初那个军营，然后发生爆炸的事件，然后因为我现在穿的是一身的军装。哎呀，穿着军服的 Harry 就要前往当年爆炸现场进行感应，不过脚底踩明纸的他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放心，有我在，好，不用害怕，好，去吧。这个，不好意思，大家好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大家好，不好意思。现在 Cherry 开始进行感应，看到他手上 DV 拍下四周的影像，真是令人毛骨悚然。脸色惨白的他会有不一样的感应吗？真是太紧张了，赶快看看 Cherry 的情形喽。想拍一张
以下是工作人员在后置处理时发现 Terry 闪光的瞬间，竟然有奇怪的影像出现。那到底是什么影像呢？谢谢啊，不好意思，耽误你们，不好意思。感应到什么呢？又是什么原因使他在原地打转呢？拍完了，拍完了，拍完了。好，恭喜你完成任务。不错，你有什么感应没有？心跳很快。对，然后我觉得旁边有人吗？我觉得，因为我刚一直在转圈，我就觉得背后好像有人跟着你转。对，几个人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刚 DV 自己拍的时候，我就因为我余光看得到那个啊，我觉得好像有人跟着你。对，所以我刚刚就想说，好，我穿一个角度，然后我就首先一直跟他不好意思，对吧？可能他就跟你故意捉弄你一下了，实在是没有恶意的。对啊，就让你人有没有不舒服？我现在是觉得麻麻而已，还好。还好，对啊，应该是跟你开玩笑而已啊。所以老师他这样是没有恶意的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没有恶意的。因为我刚觉得刚我们进来的时候还蛮热的，就突然变得好像有点凉。对，对啊。如果说这些好兄弟靠近你的话，你会感觉到冷，没有错。对啊。你刚刚是拍几张照片？我拍一张。为什么看到三次闪光灯？我不知道啊。真的啊，明明我们摄影机还有这些制作，我们看到三次闪光灯。我刚好看到啊。对啊，闪光灯应该我们现场只有只有一台照相机而已啊，不可能有其他的闪光灯啊，所以是很奇怪。哎呀，穿着军装的 Terry 真的发生了灵异接触吗？脸色惨白的 Terry 还会有什么样恐怖的经验吗？我不知道。